客人这一台车反映骑乘的时候有声音，我们先来看看它发动的时候是没有声音的。可是骑乘的时候会有声音。这个声音还蛮严重的，回去拆看看吧。我在猜，不是齿轮箱，就是开闭盘里面的东西磨损，拆看看吧。好像2个地方都有问题，客人拖到另外一个东西坏掉了，再来换。所以你看，齿轮箱也有问题，然后间接发现到这个是开闭盘衬套盖破损，这个也要处理。这个公司有卖半组的，我们再来换掉吧。里面的轴承都还好，重点就是后普离心，可是声音听不太出来，都是这一颗造成的声音，直接换掉就好了。我们先来去垫片。
完全没有声音，很安静。这样就可以交车了，超安静的。